好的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最新的警报的资料。那可以看到目前这一个台风的位置呢大约就在彭佳屿的东边的这个海面上面。由于它是走得摇摇晃晃的所以在今天下午大概2点前后呢，它是离台湾的陆地最近的这个时间。也带来一些比较对北部来讲，也带来一些比较强的阵风还有雨势有稍微加大的现象。不过现在它又恢复到这一个比较偏北的这一个路径，又摇出去了。它未来的路径还是向北来走所以以它目前的这一个暴风圈来讲，气象局是认为在今天晚上有机会来解除它的陆上的台风警报。那不过目前警报的范围还是包括这个中部以北。还有就是海面上的话，就是包括海峡北部海面以及这个东半部的海面所以这些地区呢，还是要加强的防台。那未来的这一个我们从这个卫星云图上面可以看到目前的结构呢虽然还可以看到很清晰的这个台风眼其实呢有一点减弱了所以你可以看到南边这个比较不对称的这一个。云层发展起来了，这是高层的卷云，底下呢对流云并已经减弱掉了所以已经开始呈现它有一点减弱的这个态势出来。我们从雷达回波就可以看到，它这一个底下的这一个对流呢，就是原来这个对流带呢。它解消掉以后，就剩下高层的卷云了所以就这个从雷达回波可以看出来，底层并没有强回波，底层的回波都还是在这个环流上面。另外就是在台湾的上空尤其在这个中南部的山区这个对流消消涨涨的，雨势虽然不是非常的大，但是也在累积当中。那我们来看一下。到目前为止这一个下雨的情形，当然在台风在台湾东边往上来的过程呢东边的雨呢下的比较多现在已经移到北边了变成北部的雨是最多，但是在中南部的山区雨也开始增加，平地雨比较少一点。那在这一个风的部分呢，也是在通过南屿的时候所创下的这一个17级以上的这个强阵风，它虽然没有登陆这一个中心没有通过这个南屿，但是因为南屿有地形的关系，所以它的风就特别的强。另外就是在经过台湾东北角的这个部分呢就很多的观测呢就出现了11级、12级这样子的强阵风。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一个定量降雨预报的情形就是未来这个3段这个今天晚上呢就还是在北台湾还有雨，另外中南部也有雨。那接下来呢北边的雨就要停下来了只剩下迎风面西南风的迎风面上面所带来的这个明显降雨所以这一部分的雨也是要注意，尤其对中南部的民众来讲，不要以为台风过了其实是你们的雨才要开始下而已。那我们来看一下这次气象局预估的雨量呢，在山区大概最多的有600左右400到600左右。那在平地的话这一个80到200所以并不算太多的雨量所以幸好这次台风走得快，它很结实，那主要降雨的地方并没有移进来所以也会造成这个雨量并不是那么多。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风力的情形呢。大概最强的风就是目前这个风力了，晚上就会开始减弱就开始走下坡，但是晚上的风还是要属于必须要特别注意了，一直要等到它解除警报到下半夜这一个风力还会持续的这个减小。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一个未来这一个台风呢在明天慢慢的这个远离台湾以后。原则上就是整个台湾地区天气要好转了，但是呢，我们刚有看到这个定量降雨预报也显示出来，西南风呢在迎风面还是会有一些比较明显的降雨所以这个对于我们台湾地区来讲，这西南部的民众明天还要注意。那之后呢，这一个台风呢，它会继续往北走，会走到长江口左右所以它而且在这里会呈现滞留。这是一个必须要进一步观察的但是它当然跟我们没有影响，不过它会影响到我们台湾未来几天的天气，就是清晨西南部容易下雨，午后会有这个比较强的对流其他的时间晴朗炎热就又恢复到这种天气形态了。以上是最新的气象。